来，谢谢感谢我所敬爱遮爸爸妈妈，今仔要来经营这个单元，我希望咱遮的大哥大姐爱对咱电视前的遮属龙工商应该是有所来帮助。安怎讲呢？因为咱台湾是一个海岛型的气候，四面为海，原本湿气就较重，湿气较重的情形下，就会造成这个气管炎。包含着这个酷酷啥问题，有咱会记为年初扫到年尾，会当为暗时扫到日时。所以讲哦，这扫甲会串尿，扫甲会下骨，扫甲会喘，甚至扫甲那你感觉扫甲毋趣味，隔壁无爱毋做厝边。安怎讲？因为扫真个扫甲讲人味够啥身够，这个扫有真侪咱的观众朋友吼，会感觉真困扰，毋知要安怎。尤其本身佫做爱唱歌，若一定唱歌，尿尿，就拢声拢出袂出来。而这个横膈膜的这个部分，你会感觉讲，就规个这个肺部的部分，哪有感觉呢？喵喵，讲无两句话，安尼叫，安尼喵喵叫，毋是哦，要来配，佮配无痰，时阵有时阵吼用烧水，你硬灌要甲即颗痰配掉，要甲灌掉都无才调。人讲话有时阵扫有分安怎，有分做冷扫，有分做热扫，包含着咱所讲的即个百日扫、虾骨扫、感冒扫，甚至食薰的薰扫、气管烂，包含着过敏性的鼻炎，都造成扫有痰的甲扫无痰的问题。咱的爸爸妈妈家己本身毋知讲，我到底是对一种的扫。讲到这个扫吼，我曾经听一个妈妈咧甲我讲，我感觉这样子也很可怜，你知无？这个妈妈吼，因为长久拢有这个脑拢安尼喵喵咧扫，爱带一个新妇，你知无？带迄个新妇吼，你感觉来到食饭的时阵，拢啊饭，迄个荤饭菜。拢无爱甲即个大家做伙食饭。伊讲妈妈逐工安尼扫，足恐怖的，毋知会烧传染无？毋知会即烧话无？所以伊拢甲大家的菜拢有你感觉扫久了会气落了，扫久了会有甚至严重讲扫到吐血呢。你敢知影？你捌听过一种叫做咱所讲的咽喉癌无？咽喉癌包含着肺癌，这拢长期性咧扫。所以讲，咧扫就代表讲，咱身躯顶当中的免疫系统已经破坏掉去。但是咱这爸爸妈妈家己毋知讲，我扫我食够侪扫药啊，会当讲是，有楼顶找到楼骹有药房，找到无药房，有医生找到无医生啊，会当看到医生。人讲有一句话啦，医生惊地扫，拖水洗惊掠老。所以咱这爸爸妈妈有这种扫问题，来今仔日真正有福气。可以为了咱的观众朋友去找一份资料，要甲咱边报告，不管你是扫迄个痰是白。配会出来，配袂出来，甚至你扫出来痰是高的、黏的，还是讲安尼高黏，佮甚至讲为鼻孔会清迄个鼻水出来。这个现象，咱的爸爸妈妈，你会记，若有这个问题，一定爱找对中科、耳鼻喉科，看这脑病，脑病的问题去做一个检查，也有可能是病菌的感染，甚至咱造成讲咱的感冒问题，因为感冒又分做病菌感染。因为咱台湾阁是一个海岛型的气候，包含你本身的免疫系统较歹的啊，困较无好咧，尤其你有糖尿病、你有高血压的人，就会造成你免疫系统破坏。破坏情形无法度自主，无法度对抗病菌的这个能力，无法度对抗的情形下，病菌你咧攻击你，你家己无法度防御。讲歹人足多，你家一个人讲吼，千群难对抗的对吧？所以讲很多的问题的存在，就是含咱的本身的这抵抗能力的问题。所以讲今仔阿凯要来甲咱边报告吼，只要有几道菜，咱会去一试一集会做啥咧？一个专题就叫做扫的问题吼，扫的问题，咱会做3集。咱希望咱的爸爸妈妈，你今仔有听到有今仔要准备2道。那如果有听到首先要先甲咱边报告，我先用中医师的定令的话来甲咱边来做一个报告吼。这中医师来甲咱做一个定令的话吼，酷扫。酷扫。来，酷扫是一种竞争。中医认为。外感染，感染病，咱讲咱讲这个毒蛇，引起咱的内脏内伤啦，影响到咱的肺部，造成扫问题，因此五脏六腑都有病，包含到咱的气，这个病气影响到咱的肺部，就会产生这个扫。酷扫原因有真多，包含到讲有寒的，有热的，有湿的。有燥热的，分做这4种，治疗的部分爱分别来做诊断。定拄到这个扫症问题是大扫、骨扫、热扫、扫痰的。一般来讲吼，咱要来做中医的方式，要来做伫个气风邪，气风热，包含到咱人的退火，来除痰。
来即个咱所讲的气路伤，以上来治疗着这扫。伫即个饮食的部分，爱特别来做一个定例，会当来清热退火、降火气。即个部分的食材，会当滋润呼吸道的食材，会当降低酷骨啥问题，来做一个发生的几率会当帮助，会当改善兼帮助。所以中医师讲吼，其实吼判病绝对毋是毋是一日两日啦。但是你若如果问题拄着时，毋是干那靠药啊。你的平常时啊所拄着问题，咱来讲用到啥物件？用到饮食。食食的部分来做一个调理，所以你是看你本身是干燥的，还是热燥的，还是燥痰的，还是燥无痰的，还是讲吼天气是变化，那气象台酷酷喵喵扫扫这个问题，凯比今仔要甲恁报告，你会准备备2道菜，一道饮品，一道菜，安尼甲恁报告吼。来，首先第一道就是即马轰动全球，上届大家好注重的个，咱这爸爸妈妈，即道。有较昂贵，有较昂贵。你先比给我看哪一个？有较昂贵，比较昂贵。但是我爸爸妈妈报告，伫医店内底，即个润气就是属白，白色的就是润气，乌就是补肾。所以讲你会看五行配五色，五色配五脏。你看白色的物件就是润气经，这物件应该你知影嘛吼？补啥？补肾，嘿，补肾吼。你记咱的爸爸妈妈啥物件，就是燕窝。哎呦，真的是昂贵，但是是很好的食材。来，这道来讲边报，第一道就是养气补气养血补气，养血补气，改善体质，叫做薏仁燕窝汤。好赞哦！这道咱的爸爸妈妈很需要。我感觉讲你看。较早咱连续过咧演的有，不管是港剧、韩剧、日剧，是讲即个武装剧，做侪拢会古早，尤其是拢会有好，迄个原话，原话倒来准备燕窝，就呈上来，就皇帝啦，到位皇中贵族都拢会去食燕窝。我记较早拢安尼啦吼，较早迄啦，若迄老爷倒来对毋对吼？即摆就准备一个安尼对毋对吼？即摆起来哦，老爷倒啊坐了，还是毋是安尼啦？无啦安尼啊，迄是咧啉茶米啦，喂。迄是啉茶米，迄啉茶啦。无咧。嘛安尼，吸一个歌，对嘛？呈上燕窝，很开呀。好啊，是这样子哦。来，甲咱别播食材本道呢有鲜吼，爸爸妈妈，本道有鲜有珠宝互你袂鲜，食了就袂鲜就对啦。会当啦，会当润阴。润气，包含咧会当补肾的功能。春夏秋冬拢总会当食春夏秋拢会当食，无讲到冬吼。所以讲吼，会当帮助到即个气劳啦、酷燥来做调用。要安怎做使用呢？你会记吼，燕窝2类。毋是白木耳哦，无共哦，妈妈你莫想讲迄。薏仁16克，枸杞12克，冰糖会记了，会当用冰糖尔，袂当用。红糖甲白糖拢总袂使，用冰糖吼。燕窝甲清洗了清气，浸2点钟吼。调内底经经拉放物件，经清气吼。搁来薏仁的部分清洗过吼。包含着讲即个薏仁吼，经过鼎内底加上4杯水来煮开加上燕窝，搁来炖咱所讲的小火甲炖40分钟，加上枸杞冰糖落去加炖15分钟，就会当食用啊。即道来对扫就好诶，对扫就好。第2道啥物件，就是这叫做牛肉汤。哎呦，牛肉汤。芥菜咸蛋牛奶汤，牛肉汤。迄个芥菜是台语叫做芥拿的。芥拿咸卵牛肉汤，即个会当滋养身体，化痰兼止扫。食牛肉汤会当止扫。我讲了这咸卵，我感觉发现吼会真好用咧。咱昨晚有迄个咸卵吼，咸卵汤咧顾迄个咱的迄个新陈代谢，对不对？对。今天又有咸卵了。来，真好用。来讲边优先的功能吼，优先的功能，主道吼。这道菜叫做芥拿咸卵牛肉汤，上适合就扫。痰是白，白就是冷扫。白是冷扫，黄的是热扫。这个叫做久扫，就是扫真久啊。痰拢配拢少少，有时配无啥有诶。配出来是白，这个现象就属于咱所讲的冷扫。这个是苴苔，苴苔知无？你的籽是粉红色，但是
你的籽土，你家己检查，你即马家己检查，你的籽是顶悬有白色的，顶悬一咱到自胎物件，用物件甲烤，用汤匙烤，有一种白雾的物件，迄叫做自胎，迄就叫做咱所讲的虚火。咱会去生自胎的人，就是人虚，人咧虚的时阵，就是你的本身你较冷底，还是产生即个冷扫的问题。冷扫的时阵就扫痰扫无痰的问题啊。所以你这痰拢无啥好配的问题，你去色水是白色的，有可能吼，咱所讲的咱的这爸爸妈妈，你若如果讲以上会当安尼做使用，你若如果有感冒，你要加一姜，加姜，伊会当帮助着排肝，会当温煦止嗽。芥菜芥菜芥菜部分会配即个姜，过来伊会当温煦散热、化痰止嗽之功效。加上卵呢，伊有丰富的啥物件？加上富的伊的蛋白质，蛋白质的话会当滋补强身，调理你的身体。来，食材的部分就是牛肉200克，芥菜150克，青姜12克，咸卵1粒，再来。迷迭香，这药材点去共扣就好啊吼。迷迭香6克，还是芳蜜草10克，盐淡薄仔就好。用布甲包起来，做伙煮吼。爸爸妈妈，来。青椒啦去皮啦即个卵啦去壳啦无应该是爱去壳啦无人食壳啦无啥要加迄个壳做伙来做。牛肉爱洗好清气啦当然咯，无洗干，应该无人敢食啦芥菜嘛爱洗好清气啦来甲即个全部的食材加入去1,000cc的清水，煮好开，芥菜先放青姜、药材甲放入去，牛肉再加上着咸卵做伙放起去，温煮就要慢慢炖20分至30分的时间，火甲关火，药材糊掉，你就会当咱所讲的即个使用啊。安尼知吼，若毋知啦吼，若需要搜出的，则甲阮敲电话。爸爸妈妈，今仔讲2道吼，明仔载还有2道，后日还有2道，一工讲2道，较袂大家记了伤济吼，写记袂起来吼，则做一解吼，讲阮都需要吼，则甲恁处理。好，爸爸妈妈讲到遮就好来，以上谢谢。